Hello， 大家好，我是美罗，今天我将堂妹结婚，现在的话就是给你们记录一下我们这边我们彝族的传统结婚的那个过程嘛。现在我们这个水是打算要泼男方家那边接亲的那个嘛，然后这边都是准备要泼水的。Hello。现在的话，这个就是抹灰，要在脸男方接亲家的脸上要抹灰，因为这个就是代表着吉祥如意嘛。伤口酿成的陈年烈酒，入口尚算可口，怎奈谁还偶尔失手，要你喜欢心中缺口，裂缝中留存。梦知他风雨兼程途，今日暮暮无伤，春夜人远，只愿与你相拥。此刻已皓月当空，爱的人手捧星光，我知他乘风破浪去了黑暗一趟，他一同伸手给你救赎热望。彩虹，让烟花偷偷吻你额头，让世界美好与你环环相扣。此时已莺飞草长，爱的人正在路上，不知他。